今天是2020年1月23日，小雨，有霾。这次新型冠状病毒持续从武汉向外界传播，武汉市决定从今天开始封城，暂停所有公共交通运营，关闭机场、车站以及高速所有离汉通道。在没有了公共交通以后，整座城市变得安静不少，街头行人寥寥无几，95%的人群都戴上了口罩，仍然有极少数中老年人冒险裸奔。街上所有的银行、购物中心、绝大部分商店都已关门停业。一些拿着行李箱无法回家的人迷茫在街头。户外有环卫工、外卖员以及部分城市管理人员还在坚持工作。超市只有方便面与蔬菜，采购量较大，后期不用担心补货问题，熟食与速冻食品货源充足。只要这座城市还在运转，秩序会一如往常，何况还有全国人民的支持。作为武汉人，我支持这一次封城，这样不仅能制止病毒扩散，更能集中最好的资源来解决疫情。你们这里还有口罩吗？没有。还有？医用的，这不过是本色的。啊，好，我看一下。嗯，就是那个医用的，医用口罩。医用口罩就是一次性的，对吧？哎。多少钱一包？20。20，对吧？嗯。就这种了，现在。嗯。行，给我拿一包吧。护目镜有卖吗？现在？护目镜没有。没有卖是吧？OK。